女人正要带孩子睡觉的时候，却突然听到外面传来一阵门的响动。可由于此时外面下着狂风暴雨，女人大美也并没放在心上，她觉得可能只是风吹动的而已。然而就在此时，屋内顿时陷入了一片黑暗，大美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无奈她只好让女儿留在屋里等待，而自己则走去外面看看是不是总闸出了问题。可谁知大美刚走出去，床上的女儿却又再次听到一阵门的响动。看着屋内黑漆漆的一片，女儿简直害怕极了。妈咪！见没有回应，女儿便立马来到窗前查看，可却看到妈妈还在外面，并没有回来。就在女孩疑惑不解时，外面却又再次传来一阵响动，女孩彻底慌了，于是她立马走去将房门关上，并将其反锁死，随后快速躲进了一旁的竹筐里。可谁知女孩刚躲进去，她就看到门把手开始转动了起来。